从今天开始啊，我们简述一下这个儒家讲的家国天下，也就是修身齐家治国平天下，又叫修齐治平嘛。现在人没有这个家国天下的情怀了，以往甚至连女子，至少她有这个心，不管她能不能做得到吧。起码是到齐家的这个部分呢，那女子这也是她的功劳，最大的作为。至于国跟天下，那是男人的事儿。当然，历史上的个别的人，我们就左右朝政、这个阴阳颠倒就不提了。我们母仪天下。女子也是背后的。先不论这个，在这个之前呢，因为这些都是来做事的嘛，相对来说好像是外在的一些，因为你内在好了，才能更好的做外面。如果你外表显得很刚强，但内在气它是紊乱的，你看李小龙，练到最后。他身体里面是有原因的。在这之前叫诚意正心，格物致知，然后修身齐家，治国平天下。我们诚意先说这。这个意啊，是什么东西？意念、意想，好像是起心动念，但我们从术数，因为我们搞道统，搞这个。这个自然的大道理《易经》啊，要多多少少涉猎到根本的东西。说有三魂，也有七魄，左三右七，这是后天落书之术，就落到地球上以后，人生下来后天之术。那么中医上给我们列得很清楚，啊，其实最早也不是中医来的。就汉朝开始，他就把五行各种的类型归类。那肾主志，就是一个人有没有这个志啊？不光是志气，有一个从始至终的一个信念。那么这就是一。神呢？心主神，心藏神。那神主二怎么搞的？天一生水，地六成水，第二生火，天七成水。那么这个二，一个先天的食神跟后先天的元神，就那个才是本真的自我，我们已经看不到了，那不是肉身，那是灵啊。后天的这些见识，所谓食神。这就两个神，那意呢？五行当中，刨去其他几个，中间那个就是。那为什么从这儿开始呢？我们中医也说这个后天主脾胃，这个土啊，它是中间，人一旦形成了，啊，人是铁饭是吧？你首先得，除非你超脱了这个凡夫这个肉体的，啊，练到那个程度。才能吞云吐雾啊，藏风纳气，就在你身体里发生，散风引露啊。所以这个意，不管怎么样，它是五，你也可以讲后天叫十，就是这其他几个都有啊，所有的都从这个意开始，所以要成。我们下节课再继续说。